这里是黑子吃播，今天我吃的有点丰富，有一份香菇鸡蛋汤，一个酸辣土豆丝，还有一份可能叫做鱼香蟹条吧。对，这个茄子刚开始并不是长这样的，然后准备了一点点辣白菜，这些呢并不是我自己做的，而是朋友刚好来我家里取点东西，因为他会做饭，我就把他强行的留住，帮我做了一顿饭。这样一顿下来呢，也非常的便宜，估计一共人民币10多块钱左右吧，吃的也算很丰富了。接下来看看我朋友是来怎么处理这些食材的。首先把茄子切成段，接下来制作酱汁，先放入生抽，加入白糖，加入老抽，加入水就可以了。锅中要放很多很多的油。茄子先炸一下，炸熟后先盛出来备用。锅中放入蒜，再放一点豆瓣酱，把炸好的茄子放进去，然后加入酱汁，翻炒、炖制，直到收汤为止。好没食欲啊！就只到时候只捞这一点出来，吃吧。你就说这个是红烧肉。对，其实这个茄子并不是现在这个样子，我是有单独装盘的，但是后来可能是有点凉了吧，就变成了这个颜色，强行的把它放在饭上。对，是受了一点点的威胁。虽然看起来很黑，但是它的味道还是不错的，酸甜可口，蘸了好多的油。就像我刚刚说的一样，它酸甜可口，但是我更喜欢茄子炖得像泥一样的烂，它现在还是有嚼到它的口感。这样我就会觉得有种没熟的感觉，但实际它已经熟了。不得不夸奖一下，他今天这个土豆丝炒得特别的优秀，但是我没有把它录下来，我以为他才是主角。喝一点汤吧，这里面有好多香菇。我原来对汤一点都不了解，今天算是学到了一点点。我原来不知道炒土豆丝之前要用水泡一下。茄子要吃完了。
话说他的刀工还是不错的，我就切不了这种程度，很粗糙我切的。好了，我吃完了。今天还要再次的感谢我的朋友，不远万里来到我家帮我做了这一顿饭。他说他这个茄子是他的最拿手的菜，但我觉得这个土豆丝更优秀。总之，我终于吃到了和我自己炒的菜不一样的味道了。那最后记得点赞、订阅和投币。我是黑子，拜拜。